李美心，你大概永远都不会知道，我从很小的时候就开始喜欢你了。初中的时候，我跳级成功了，但是我们却不在一个学校。我试图过来找你，可是你却不认识我了。2007年9月1日，我跟你一起考上了南川中学。虽然还没有跟你说上话，但是能跟你在同一间教室里，真的很开心。我多希望自己可以跑得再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，但这一次我还是没能让你重新认识我。那时候的我胆小懦弱，连自己的梦想都没有大声说出口。但是你看啊，林北心，我不再是那个需要被你保护的小屁孩，我已经可以保护你了。而我也该和你，和那个不曾认识我的你正式告别了。最后我想说出那句一直没敢说出口的话，林北星，我喜欢你，星河流转也一直喜欢你。